真千金回府那日，我的未婚夫当众退还了定情信物。沈若薇，你也知道，我要娶的是侯府嫡女，你如今只是个来历不明的野种，野种配不上我。占了嫣儿这么多年的富贵，真是晦气！你要是不滚也行，回头我就把你嫁给城东王员外的傻儿子，算是给你个归宿。签了这份断亲书后你是死是活，跟我们永昌侯府没有关系。爹娘，他既然要滚出侯府，那身上穿的戴的是不是都该取下来？对，脱下来。我脱下衣物，取下簪子，毫不犹豫签下了退亲书，只身走出侯府大门。寒风刺骨，我却觉得无比轻松，因为若薇，女儿，父王接你回家。因为侯府的富贵，在我亲爹镇北王面前不过是个笑话。父王接你回家，做这天下最尊贵的郡主。父王，这就是我的亲生父亲，威震边境，令匈奴闻风丧胆的镇北王萧烈。请佛祖保佑爱妻来世平安顺累，保佑我早日找到女儿。像，太像了！您怎么和我长得这么像？你的后背是不是有一块桃花胎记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走失多年的女儿的后背也有一块桃花胎记。你这张脸，7分像我，3分像我的爱妻，你就是我的亲生女儿。怎么可能？18年前，藩王造反逼宫，京中动荡不安。我的王妃身怀6甲，在乱军中遭人追杀，身受重伤。她躲在城外破庙里生下了你。可等我杀出重围找过去时，我只找到了阿宁已经凉透的尸首。我当时恨不得自刎殉情，是想到还没找到你，才靠着寻女的念头硬撑了18年。如今我终于找到你了，孩子跟我回王府认祖归宗。若我真是镇北王之女，为何会进了永昌侯府？那永昌侯府真正的千金又在哪里？好，你有顾虑，父王不怪你，父王立马派人去查明当年的真相，爹一定让你安心回家。我在永昌侯府的18年，他们对我好，只是为了用我联姻，拉拢势力，为侯府挣个光明前程。可我的亲生父亲似乎与他们不同。好孩子，父王来晚了，让你受苦了。不怪父王，当年我被带走是逆贼的错，而我与沈嫣儿错换，也是那个蛇蝎心肠的奶娘的错。18年前，京城动乱，奶娘带着刚出生的沈嫣儿逃。没气了，这可怎么办？小姐若是出事，夫人非扒了我的皮不可。这孩子还有气儿。逃票，这就是侯府的小小姐，这就是我的保命符。没能早点找到你，父王心中有愧，是父王唐突了。不唐突，他们竟敢对你动手，真是岂有此理！父王去帮你讨个公道。父王，我们回家吧，我不想再跟他们纠缠了。好，好，回家，回咱们自己家。父王不知道你爱吃什么，就让人都准备了一些。甜而不腻，入口即化，比我在侯府18年吃过的任何东西都要好吃，很好吃。好吃就行。等回了北疆，爹就把京城帮御厨都给你绑走，天天换着花样给你做。哈哈。陆泽轩、永昌侯和夫人，还有沈嫣儿，再见了。若薇，这就是我们家了。都给本王记住了，这就是本王的独女，
永安郡主。以后这王府里，郡主的话就是本王的话，谁敢怠慢半分，军法处置。是。恭迎永安郡主回府。就在1个时辰前，我还是永昌侯府人人嫌弃的野种，是被未婚夫当众退婚的弃妇。永昌侯夫人甚至想把我卖给傻子换彩礼，而1个时辰后的现在，我就是京城最尊贵的异姓王之女。人生际遇真是荒谬的可笑。都起来吧。谢郡主。若薇，进去吧，父王为你准备了回家的礼物。都退下吧。若薇啊，爹这次回来的急，也没带什么好东西，这些都是陛下赏的，还有些是爹在战场上缴获的。若薇，你先拿着玩，不喜欢咱们再换。我在侯府18年，都没见过1颗这样大的珍珠，而在这里，他们只是父王口中拿着玩的小玩意儿。父王，太多了，太贵重。多什么？我萧烈的女儿就该拥有世间一切最好的。若薇，以前爹不在你的身边，让你受了委屈，现在你回家了，爹想要将缺失的18年全都补给你。还有，谁要是再敢看不起你，爹就灭了他9族。谢谢父王。这就是有人撑腰的感觉吗？不用小心翼翼的讨好，不用看人脸色行事，不用担心自己做的不够好。你跟父王客气什么？来，坐下，父王问你点事儿。若薇，那个姓顾的小子是不是当众退了你的婚？若薇，那个姓顾的小子是不是当众退了你的婚？是。顾泽轩，那个曾经对我海誓山盟的男人，在沈嫣儿回来的第1天，就迫不及待地跟我划清了界限。沈若薇，你是野鸡，嫣儿才是凤凰。我顾家世代簪绫，绝不能让家族蒙受你这种野种的羞辱。顾泽轩，你忘了自己曾说过此生非我不娶吗？那是对侯府嫡女说的，现在的你，不过是一个不知哪来的山野村妇，多看你一眼我都觉得脏了眼。沈若薇，你就别再自取其辱了。尊贵的身份，强求不来的。世代簪缨，顾家才出过几个妓女，连个3品官都没有，他也配嫌弃我萧烈的女儿？父王，若薇，你放心，这个仇爹一定给你报。他顾家不是自诩凤凰，爹就亲手拔光他们的毛，让他们看看谁才是真正的野鸡。父王，杀鸡焉用牛刀？顾泽轩这种人，杀了他反而是便宜了他。那你想怎么做？我要让他看着他费尽心机想要攀附的权贵，在我眼里如同草芥。我要让他后悔莫及，跪在地上求我。好，不愧是我萧家的种，有骨气。你想怎么做，尽管放手去干。在这京城，天塌下来有爹给你顶着。管家，若薇，这是京城各大商铺的红利，还有陛下赏赐的田产庄子。这些以后都归你管，你想买什么砸什么，尽管随意。珍宝阁，原来京城里最繁华的这家首饰铺子，竟然在父王你的名下。当初顾泽轩与我的那枚定情玉佩，也是在珍宝阁买的。不过一枚破玉佩，沈若薇，这人与玉佩一样，若是脏了破了，那便不能要了。珍宝阁如今是你的，你想要什么首饰，便随时去取。这是父王的贴身玉佩，见玉佩如我亲临，今日父王便赠予你。谢父王。郡主这几日的气色越来越好了。父王待我无微不至，我吃得好，穿得暖，气色自然就好了。可外边关于侯府真假千金的流言很多，永昌侯府还放话说您是占了雀巢的阄，贪图富贵的白眼狼，是吗？他们还盛赞沈嫣儿是沧海遗珠，知书达理，温柔大方。至于顾泽轩，人人都夸他深明大义，没被您这个冒牌，没被您蒙蔽。冒牌货是吧？永昌侯府的手段还真是数十年如一日的下作。郡主，永昌侯府那边送来了帖子，王爷让属下拿给您瞧瞧。沈嫣儿的认亲宴。是，永昌侯府为了给这个亲生女儿造势，广邀京城权贵，要在3日后举办一场盛大的宴会。
如此盛会，我要是不去，岂不是少了最大的热闹？云霜，备车。郡主，我们要去哪儿？去珍宝阁。既然要去参加宴会，自然要置办一身像样的行李。泽轩哥哥，你看这个簪子好不好看？还真是冤家路窄。好看，燕儿戴什么都好看。可是这个有点贵呢，要500两银子。泽轩哥哥，是不是太破费了？500两算什么？只要你喜欢，就是天上的星星我也能给你摘下来。500两，哼，好一个豪掷千金的顾泽轩。泽轩，这步摇的红宝石真亮，若是成亲那天……若薇，咱们还没成亲，你怎么就开口和我要这么昂贵的东西？你嫁给我，就要学会勤俭持家，这种华而不实的东西，不仅贵，而且不适合你。你戴这个只会让人笑话你不守本分。我知道了，原来不是不适合，而是他觉得我已经被他绑牢，不配再让他多花一分银钱和心思。而沈嫣儿是他现在急需讨好的金大腿。掌柜的，不要了。哎，好。这只步摇，我要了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姐姐啊！你不是刚被赶出侯府吗？怎么还有钱来这种地方？别在这儿死撑了，小心一会儿付不起钱，叫人笑掉大牙。妹妹知道你现在无处可去，要是真没饭吃了，就去侯府后门等着，我让人给你留些剩菜剩饭。毕竟姐妹一场，我也不忍心看你饿死街头呀。谁和你是姐妹？沈若薇，你怎么这么阴魂不散？退婚书你已经签了，不要再用这种卑劣的手段纠缠我。我纠缠你？难道你不是跟踪我来这儿的，并且故意和嫣儿抢东西，妄图吸引我的注意？无论你做什么，我都不会多看你一眼。顾泽轩，谁给你的脸让你以为我是为你而来？真是可笑。不然呢？难道你还真有钱买这步摇？1000两，这只步摇我要了。做生意，自然谁出价高就卖给谁，你们说对吧？好嘞，这就给贵客包起来。泽轩哥哥，嫣儿真的很喜欢这步摇，认亲宴上若是没他压场，我会被人笑死的。嫣儿放心，这步摇一定是你的。1500两，2000两，2000两。沈若薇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你是不是离开侯府后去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？这就不劳顾公子费心了。顾公子还要出价吗？泽轩哥哥，3000两。永昌侯府虽然有爵位，但早就是个空架子。顾家更不是什么巨富之家，根本不可能拿3000两买个步摇。沈若薇，你别在这打肿脸充胖子！我不信你真能拿出3000两，这几张银票一定是假的。掌柜，这女人是假千金，早就被赶出侯府了，走的时候身无分文，根本不可能拿出3000两。你快核实清楚，别被她给骗了。掌柜，银票是真是假，你查验便是。是真的，大同钱庄特等通兑银票。这不可能！掌柜，你再仔细瞧瞧，沈若薇，你被侯府赶出去的时候身无分文，这3000两你到底是从哪儿偷来的？沈若薇，一个清白女子，哪来这么多横财？你该不会是为了钱财自甘堕落，去了烟花之地以色示人吧？姐姐，你若是真缺钱，大可回侯府跪着求我。如今为了点首饰就去烟花之地，真是有辱门风。这个野种，你竟敢打我！若薇，你找死！这一巴掌打你们满嘴喷。掌柜，珍宝阁不是有一条铁律吗？凡在珍宝阁内打架斗殴、动手伤人者，此生不得再进珍宝阁半步，哪怕是皇子妃嫔也不例外。他说的确实没错。这位小姐，虽然您有钱，但这规矩不能废。今日多有得罪，这些银票您收好，请您立刻离开。姐姐，我劝你识相点，给自己留最后一点体面。这里的规矩是连当朝皇子都要敬畏3分的。听见没，沈若薇？就算你不知道从哪个野男人手里骗来了3000两，这地也不是你这种不守规矩能进的。这只步摇更不是你这种卑贱之人佩戴的，只有侯府真千金才配。沈小姐，请走吧。
别让小的动粗，坏了珍宝阁的清静。这小姑娘看着漂亮，心肠这么狠，连顾世子都敢打。真以为有几个卖身赚来的臭钱就能在这横着走？珍宝阁的规矩，那是连宫里的妃子都要守的。赶紧把她赶出去吧，别脏了这儿的地儿。这种女子就不配戴珍宝阁的首饰。小姐，顾公子说的没错，本店规矩，闹事者必处。哪怕您出价再高，这生意我们也不做了。你确定要赶我走？珍宝阁的规矩大过天，谁来都不好使，请您立刻离开，否则别怪小的叫伙计动粗。你们规矩大过天，可若我就是规矩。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不知是小姐驾临。你们是疯了吗？居然给那个被赶出家门的弃女下跪！那块玉佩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掌柜的，你是不是糊涂了？他不过是个无家可归的野种，你对他这么恭敬干什么？你们懂什么？这位可是镇静。何必跟他们说这么多？我明白了，姐姐，你还真是好本事，不仅能骗来3000两银子，连这珍宝阁的掌柜都能被你收买。沈若薇，你该不会是跟着掌柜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私情吧？一把年纪的老头子你也下得去嘴，真是令人作呕。放肆！满嘴喷粪的东西！来人，把这2个杂碎给我打出去！等等，怎么被我说中了？沈若薇，只要你现在跪下求我和嫣儿，承认你是个荡妇，我也许能……他这只手指得我很不舒服，折了他。沈若薇，你敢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还愣着干什么？没听见贵客的话吗？动手！你们敢？我可是顾家公子！啊！我的手，我的手啊！掌柜，不要让这种满嘴喷粪的杂碎脏了珍宝阁的地。扔出去！打断腿扔出去！这群狗东西，竟敢为了一个野种，这么对我这个侯府千金！泽轩哥哥，沈若薇那个贱人肯定勾搭上了什么大人物，否则掌柜怎么可能那么怕她？大人物？这京城里再大的人物，能大得过镇北王？对哦，我爹已经让人给镇北王府递了请帖，若是镇北王愿意来参加我的认亲宴，到时候不管沈若薇身后的人是谁，在镇北王面前都得像狗一样跪着。什么？永昌侯府那个小娘皮竟敢骂你是野种！他还说你沦落到烟花之地，在外面勾搭老男人，气煞我也！老子征战沙场半生，连皇帝都要敬我3分，杂碎竟敢这样折辱我的女儿，老子这就带兵去平了永昌侯府！父王，少安勿躁。他们如此对你，父王实在咽不下这口气。明天就是沈嫣儿的认亲宴，他们不是还厚着脸皮给王府递了请帖吗？既然他们这么想炫耀，这么想显摆那所谓的富贵，那我们就亲自去，给他们捧捧场。等他们在巅峰处得意忘形时，父王再亲口告诉所有人，我沈若薇到底是谁的女儿。好，还是我闺女有主意，杀人诛心，这招使得妙。明天父王陪你去，老子倒要看看谁敢给你脸色看。永昌侯府，顾泽轩，明天见。到时我会将所有的账一并与你们清算。吏部员外郎王大人到，忠勇保爵府李大人到。早就听说侯府寻回了真千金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沧海遗珠。这通身的气派，哪是普通人比得了的？夫人谬赞了，嫣儿流落民间多年，能回父母身边已是万幸，哪还敢谈什么气派？
倒是家里那个冒牌货占了我的位置10年，离开时竟连句道歉都没有，真是……那种贪图富贵的白眼狼，提他做什么？没的一身晦气。燕儿日后定是一路坦途。顾公子怎么受伤了？不小心摔了一跤，不碍事。燕儿，今日你是主角，何必提那个野种？等镇北王府的贵宾到了，他那点上不得台面的手，只会更像个笑话。镇北王府的请帖送去了，只是管家过来，咱们侯府也稳了。变卖了几个庄子，几乎掏空了家底儿，就为了给那沈嫣儿撑门面。请这么多人，永昌侯府也不怕自家的门槛被踏破了？父王，永昌侯府如今太需要这场宴会了，不仅仅是为了给沈嫣儿撑排场，更是了向京城权贵展示，永昌侯府虽然没落，但还有翻身的希望。既然他们把戏台搭得这么高，父王，我们若是不去谢幕，岂不是太可惜了？好，老子倒要看看，等真相大白，他们还能不能笑得出来。走吧，若薇，父王随你一同去看戏。父王，我们一起去还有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父王，我先过去看看他们这台戏会怎么唱，待会儿时机成熟了，你再过来好吗？可若是永昌侯府那群不长眼的东西再折辱你，我可不是以前的沈若薇了。父王，相信我。好，父王给你半个时辰。半个时辰，足够。各位，今日是我永昌侯府的大喜日子，我那苦命的亲生女儿嫣儿流落民间18年，今日终于归位了。侯爷好福气，沈二小姐一看就是大富大贵之相。那是自然，嫣儿不仅是我的女儿，更是我们侯府的福星。不像那个占了位置10年的冒牌货，是个彻头彻尾的扫把星。他在的时候，侯府诸事不顺，晦气至极。可不是嘛，如今那扫把星滚了，嫣儿回来了，咱们侯府定能逢凶化吉，重回鼎盛。逢凶化吉，侯爷侯夫人这梦做的未免太早了些。沈若薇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你居然还敢露面！放肆！个被逐出家门的野种，谁给你的胆子闯我侯府宴会？哼！护卫，都死哪儿去了？把这个扫把星给我乱棍打出去！我看谁敢动！你们这群废物，还他干什么？谁给你的狗胆，敢对我动手？你这个野种，你竟敢打我！沈若薇，侯府养育你这么多年，你霸占嫣儿的富贵这么多年，你不知恩图报，竟敢在这里撒野！养育？离开侯府我才知道，原来正经人家的父母不会在女儿年幼时每天逼她学习房中秘术，只为日后送她入宫提携家里，更不会为了攀附权贵，把女儿当成一件随手可送的礼物。你们所谓的养育，不过是精心喂养一只待价而挂的牲口。住口！给我杀了这个疯女人！快动手！这是镇北王的黑甲卫，不知王爷驾到，有失远迎，恕罪恕罪。你就是永昌侯？是，王爷光临，寒舍真是蓬荜生辉呀！就是你们要对我女儿动手！您的意思是，本王好不容易找到了丢失10几年的女儿，你们永昌侯府好大的面子，
竟然敢欺负我的女儿！不，这不可能！那个被我踩在脚底下的野种，怎么会是镇北王的女儿？镇北王的女儿，那沈若薇岂不是郡主？该死！我竟然为了一个没落侯府的女儿，丢了镇北王府这座大靠山！郡主，臣不知是您大驾光临啊！小女刚从乡下找回，请郡主恕罪，我们一定多加管教。得知今天是嫣儿妹妹的好日子，本郡主特意来讨杯喜酒喝。没想到竟然被这样对待。我那是玩笑话，姐姐饶命！是吗？你不是还说，若是没饭吃了，可以去侯府后门领剩饭吗？怎么，今日这满桌的佳肴，本郡主也只能去后门吃吗？郡主饶命，是我嘴欠，是我该死，求郡主放过我这一次。王爷饶命，郡主饶命，都是误会，都是我们有眼无珠。误会？当初你们逼我签断亲书，骂我是野种的时候，那也都是误会。若薇，母亲以前最疼你了，你帮我们求求情，你不能眼睁睁看着侯府毁了呀！侯夫人怕是忘了，我只是个占了沈嫣儿18年富贵的晦气儿媳。好大的狗胆！区永昌侯府竟敢让本王的女儿吃剩饭，还敢骂本王的女儿晦气！此仇不报，我怎么对得起已逝的王妃？完了，全完了！来人，把这侯府给我砸了，一块砖也不许留！父王，砸这些死物没意思，有些账得当面算清楚。侯夫人，这贱人的眼神怎么变得这么可怕？她一定是回来索命的。侯夫人，您当初骂我的那些话，我可是一字不落的，记着。您还说要把我嫁给城东王员外的傻儿子冲喜，好换一笔彩礼给您的宝贝女儿当嫁妆。好一个冲喜，好一个彩礼！王的女儿在你们眼里竟是一桩买卖。王爷息怒，那都是妇道人家的胡言乱语，臣真的不知情啊！不，若不是若薇在场，本王今日定要让这侯府血流成河！父王，今天是喜事，别见血，免得脏了我们的手。好，听我闺女的。除了永昌侯府的人，为父记得还有一笔账。你给本王滚出来！王爷，郡主，罪臣知错，罪臣是被蒙蔽的。顾泽轩，你当初退婚时的那股傲气呢？现在的你，真像一条丧家之犬。
若薇，当初退婚时，你说我是野鸡，永远变不成凤凰，配不上你顾家的门楣。现在我这只野鸡变成了凤凰，不知顾公子作何感想？她是镇北王唯一的女儿，只要能求得她的原谅，就是未来的镇北王女婿。若薇，我是被蒙蔽的，我心里爱的只有你啊！顾泽轩，你不过是一个乡下回来的，若不是你蓄意勾引，我怎么可能看得上你？明明是你嫌弃沈若薇不是侯府的女儿，不能给你带来助力，这才故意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个大字都不识几个的，我瞎了眼才会看上你。呸！若薇，都是沈嫣儿那个贱人勾引我。若薇，那退婚书不算数，我还是你的未婚夫。王的女儿，也是你能碰的！再敢靠近一步，本王剁了你的爪子！这力道，他真的想要我的命，我完了，我的前程，我的荣华富贵，全完了。就你这副熊样，也敢自诩世家子弟，给我闺女提鞋你都不配！顾泽轩，都怪你，是你一直跟我说你讨厌沈若薇，是你非要退婚的，别带上我！沈嫣儿，是你勾引我的，说你才是嫡女，你会给我更好的未来，你个贱人！若薇，你还记得我们的婚约，记得我们的定情玉佩吗？我们当初说过要一生一世一双人。玉佩，那曾是我少女时期最珍视的东西。若薇，我是爱你的，你还记得玉佩，说明你心里还有我，对不对？顾泽轩，你是不是忘了，沈嫣儿回来的第一天，你就把玉佩给砸碎了。玉佩碎了，我与你，与那些肮脏的过去，就再无瓜葛了。顾泽轩，当初你那般绝情对我时，就该想到有今天。他现在是郡主，我该怎么办？顾公子，既然你那么喜欢侯府嫡女，那你可一定要把沈嫣儿娶回家。我倒要看看你们这对苦命鸳鸯还能不能恩爱如初。我不要跟沈嫣儿在一起，若薇。闺女，说得好，这种垃圾就该让他们烂在一起。这地方我生活了18年，每一寸土地都曾让我感到窒息。今日我终于彻底自由。父王，我们走吧，这地方太脏，待久了我心里恶心。好，咱们回家。这晦气地方确实多待一夕都折寿。父王已经吩咐下去了，让府里的御厨做了你最爱吃的八宝鸭，还有刚出炉的桂花糕。好，那我今日要多吃2碗饭。不，我应该是镇北王的女婿。瞧你生的好女儿，把整个侯府都害死了！我要休了你！侯爷，我为你打理侯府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你当时不也嫌弃沈若薇没有用吗？怎么会这样？各位看官，今日咱们不讲那古往今来，单讲这京城里刚出炉的一桩奇事——假千金归位记。先生，快讲，是不是那永昌侯府把真凤凰当成野鸡赶出门的那段？
正是，那侯府上下当真是瞎了狗眼，放着镇北王府的嫡亲郡主不供着，非要逼人家签断亲书。这永昌侯府平日里仗着爵位，眼高于顶，没想到竟落得个全京城的笑榜，真是痛快。那镇北王萧烈何等威风，黑甲亲卫一出，吓得那侯爷当场尿了裤子。这便是有眼不识金镶玉，错把明珠当尘土。这是我家大人退回的贺礼，从此往后我家与永昌侯府再无瓜葛。完了，全完了！这些人家平日里巴结都来不及，现在竟躲着我们。侯爷，今天各府管家都来退换之前的送出去的贺礼，而且什么？他们都送来了断交信，说是要与永昌侯府再无瓜葛。这群墙头草竟然一个个都来断绝关系，我永昌侯府要完了呀！滚！都给本侯滚出去！侯夫人的疯病，府医说怕是治不好了。治不好就不治了，反正侯府被他害没了。侯爷，你喝了一整天，保重身体呀！保重？本侯还有什么好保重的？这侯府的爵位怕是保不住了。我真糊涂啊！若为在府里18年，我哪怕给他一丝温情。今日镇北王就是我的靠山，是侯夫人那个蠢货，是他天天在我耳边说若为是扫把星，说沈燕才是福星。现在好了，福星变成了丧门星。若为，女儿你快回来！我是侯夫人，我是全京城最尊贵的女人，我的女儿要当皇后了。夫人自从那天回来就疯了，一会儿笑一会儿哭，前儿个还把几个丫鬟的脸给抓破了。郡主饶命！若为郡主饶命，我再也不敢让你吃剩饭了！别杀我！别杀我！为什么我才是真正侯府嫡女？为何让沈若梅能变成郡主？这不公平！小姐，顾公子那边送来了退婚书。什么？他敢退婚？顾泽轩，你这个趋炎附势的小人！你以为退了婚就能去巴结沈若薇吗？他看都不会看你一眼！沈若薇，你赢了！你不仅抢走了我的身份，还毁了我的一辈子！我恨你，我恨死你了！这个不成器的东西，我顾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！父亲，饶命！我也是被沈燕儿那个贱人给骗了。骗了？那是镇北王唯一的嫡女，你放着金凤凰不要，非要去捡那个破落户的女儿。要是我没退婚，现在我就是镇北王的女婿，全京城谁敢动我？都怪沈燕儿，是她毁了我的一辈子。现在全京城都在看顾家笑话，你还有脸求饶？打死你这蠢货！父亲，沈燕儿还没进门，我已经送了退婚书。退婚？现在退婚，镇北王就能放过顾家吗？你这猪脑子！从今天起，你给我滚到祠堂去跪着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踏出顾家半步。沈若薇，你现在一定在看我的笑话吧？我顾泽轩发誓，绝不会让沈燕儿那个贱人好过。若薇，手臂再抬高1寸，呼吸要稳。父王，我中了！哈哈哈哈哈！不愧是我萧烈的女儿，这骑射天赋，京城那些娇滴滴的小姐，谁能比得上？这种被父亲全心全意呵护的感觉，是我在侯府18年从未敢奢求的梦。多吃点儿，看你瘦的。爹已经让御厨把北疆的八宝鸭做好了，快尝尝。很好吃，谢谢父王。若薇，你打算怎么处置永昌侯府和顾家？只要你一句话，父王直接下令把他们都斩了。父王直接杀了他们，未免太便宜他们了。哦，那依你的意思，该如何处置？死是最容易的解脱，我要让他们在绝望中挣扎，
看着自己最在意的东西一点点碎掉。父王，墙倒众人推，有些事不需要我们亲自动手。你是说，让那些想巴结咱们的人去冲锋陷阵？永昌侯府这些年仗着爵位，背地里没少干烟杂事，只要撕开一个小口子，多的是人想踩上一脚。沈嫣儿，你不是最爱这侯府的荣华富贵吗？那我就让你亲眼看着它化为灰烬。陛下，永昌侯治家不严，其妻女苛待功臣之后，更有放印子钱、强占民田等10大罪状，请陛下明察。永昌侯竟如此胆大妄为，传旨让大理寺彻查，若罪名属实，绝不姑息，其余同党一并处置。御史大夫，他竟第一个上奏弹劾我，我们可是20年的交情啊！完了，全完了！沈若薇，你这招借刀杀人党真是狠啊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永昌侯治家不严，纵容妻女，更有放印子钱、强占民田之嫌，即刻查抄侯府，任何人不得反抗。大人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，臣对陛下忠心耿耿啊！忠心，查完账本你再去跟大理寺说。搜！是。你们干什么？这是侯府，我是侯夫人，你们这群贱民，敢动我的东西，我要让你们全部人头落地！禀大人，在书房暗格发现放印子钱的账本3册，强占民田的地契50余张，还有数封逼死人命的状纸。永昌侯证据确凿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完了，全完了！这些东西藏得那么隐秘，大理寺亲自直奔暗格，一定是沈若薇，是他告诉了镇北王，将永昌侯及其家眷全部收押，查封侯府，待本官禀报陛下处理。大理寺卿怎么会直奔暗格？一定是沈若薇，是他告诉了镇北王，将永昌侯及其家眷全部收押，查封侯府，待本官禀报陛下处理。大人饶命！那印子钱是永昌侯主使的，我只是分了一点红利呀。分红也是重罪，带走。父亲，怎么会这样？顾家怎么会？一夜之间，官职没了，家产没了。如果当初我没有退婚，如果我娶的是沈若薇，现在我就是镇北王的女婿，谁敢查拆顾家？沈若薇，你真的好狠！你不仅要毁了侯府，连我也要一起踩进泥潭里。顾泽轩，圣旨已下，你被革除功名，贬为平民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沈若薇，我知错了，求你放过顾家吧。完了，全都完了！这侯府哪来这么多金银财宝？这你都不知道？永昌侯放印子钱，搜刮我们的钱财，坑害的可都是我们的钱。放开我！我是侯府嫡女，这些贱民敢碰我一下，我要你们的狗命！什么嫡女？现在你就是个流放岭南的囚犯，再敢撒泼，老子现在就砍了你！沈若薇，你这个贱人！抢我的沈若薇，我一辈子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动作快点，将这些人拉回大理寺，严加审问。干得好！这些贪官就该处理掉！求求你们这些贱民不要再扔了！拿的就是你们这群人，现在只是去大理寺，到了你们流放的时候，我要多扔几个。什么嫡女？现在你就是个流放岭南的囚犯，再敢撒泼，老子现在就砍了你！动作快点，将这些人拉回大理寺，严加审问。干得好！这些贪官就该处理掉！若薇，看爹给他们安排的团聚还满意吗？父王费心了。顾泽轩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没用，我怎么会落到这个下场？贱人！要不是你勾引我，我还是镇北王的女婿，是你害了顾家。打死这些贪官污敌，放印子弹害人，活该流放！还真千金呢，心肠比蛇蝎还毒！求求你们这些贱民不要再扔
了！砸的就是你们这群人！现在只是去大理寺，到了你们流放的时候，我要多扔几个。沈燕儿、顾泽轩岭南3000里，希望你们能活到终点。闺女别看了，等为父跟陛下禀报，过几天咱们也该回北疆了。好，父王，我们回北疆。陛下有令，将顾家和永昌侯府众人流放岭南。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弄丢了若薇？这永昌侯府真是活该！就是，看我不多砸几个！这侯府的富贵，终究是镜花水月。郡主一切都处理好了。如果当初他们能对我留有一丝善念，哪怕只是把我当成一个普通人对待，何至于落得如此下场？因果报应，终究是他们咎由自取。走吧，这地方没什么好看的了。从今往后，这世间再无永昌侯府的假千金，只有镇北王府的萧若薇。什么人敢惊扰郡主？郡主饶命！郡主饶命！我是您的嫂子。表嫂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郡主，侯府抄家，我也被赶了出来，求郡主看在往日情分上，救救我肚子里的孩子吧。情分？当初我被赶出侯府，你们这些所谓的亲戚，可曾为我求过情？可曾想过半分情分？郡主，求您了，孩子是无辜的。算了，他住在侯府只是为了自保，并没有对我做什么。郡主，郡主，求您救救我吧！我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才敢来拦您的车。你先别哭，把话说清楚。表哥呢？那个畜生，他嗜赌成性，在赌场欠下了几百两，前几天卷走了家里最后的活命钱跑了，赌场的人找不到他，就天天来家里砸东西，逼着我还钱。侯府倒了，这些依附于侯府的寄生虫也露出了最丑恶的嘴脸。郡主，我求求你，救救我肚子里的孩子，他还没出生啊！他欠了多少？连本带利要300两。那些人说，如果我3天之内还不上钱，就把我卖到城东的青楼抵债。我听说你现在成了尊贵的郡主，才厚着脸皮找来的。你先起来吧，地上凉，小心伤了孩子。郡主，这高利贷的事儿，怕是个无底洞，无底洞也要填。这世上恶人的债，不该由无辜的孩子来偿。若不是父亲位高权重，恐怕我也因为别人的一己之私而饱受苦难。这孩子也算与我有缘。多谢郡主，多谢郡主。进车里说吧。你先吃点东西，地上凉，小心伤了孩子。多谢郡主，多谢郡主。这世道对女子本就艰难，若再遇人不淑，便是万丈深渊。表嫂这般性子，若没人帮衬，怕是活不过这个冬天。你放心，你的事情我会帮你解决，这些钱足够你还清高利贷了。多谢郡主。剩下的钱，你找个安静的地方，好好养胎，把孩子生下来，以后不要再指望那个赌鬼了，靠自己也能好好生活。郡主大恩，没齿难忘。不用谢我，我只是不想看到一个无辜的孩子受苦。你送他回去，顺便把那些放高利贷的解决了。是。我的荣华富贵，我的珠宝，快把本夫人的金步摇拿来！想我风光一生，最后竟落得个消绝流放的下场。沈若薇，你当真好狠的心！
是你当初非要退婚，巴结侯府，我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。你们都吵了一路了，不想挨打就闭嘴！狗咬狗，真是一出好戏。郡主，外面风大，披风又不在，你要是受了风寒，王爷会担心的。回府吧。郡主回府乃是大喜，这些薄礼不成敬意，只求郡主得闲时去府上坐坐。郡主天人之姿，这南珠最是称您。永昌侯府倒了，这京城的风向便快得让人恶心。以前避我如蛇蝎，如今却像苍蝇一样围上我，真是讽刺。管家，将这些东西通通清点折现，全部用来帮扶穷苦百姓。郡主，这可是千年珊瑚啊！与其留着这些死物，不如用来帮助更多人。好，不愧是我萧烈的血脉。你娘生前也是这般心善好施。若薇，等料理完这阵子，父王带你去祭拜你娘，全了这些年的念想。报，王爷，江南突发特大水患，灾情危急，数万百姓流离失所。奉天承运，命镇北王萧烈即刻南下督办江南水患，不得有误，钦此。若薇，收拾行囊，随父王一同南下江南。父王，赈灾艰险，我也要去吗？你虽是郡主，也该体察民情，在实践中历练。且江南是你娘的故乡，办完开市正好去祭拜。江南，那是娘亲长大的地方。虽然此去是灾区，但只要在父王身边，我便不怕。父王，我这就去收拾东西。不愧是我的女儿。王爷，这是在下的一点心意。王府赈灾，不收杂物。水患乃是朝廷大事，尔等若不安分守己，强加阻拦，待本王归来，定不轻饶。不必理会他们，启程吧。若薇，你娘是这世上最温婉善良的人。当年父王年少征战时，路过江南，便是在雨中偶遇了她。父王与娘亲在江南度过的时间，很快乐吗？那是父王这辈子最安稳的时光。可惜终究没能护住你们母女。我保得住家国大义，却保不住妻女。若非如此，你怎会受这18年的苦？父王，这不怪你。若薇现在找回了父王，娘亲在天上也会欣慰的。从未谋面的娘亲，您若是还在，定会教我如何做一个像您一样温柔的人吧。到了江南，父王带你去看看你娘亲生活过的地方。好，等救完百姓，我们就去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诸位大人行行好，给我们一些吃的吧，我们已经好几天没有吃东西了。快，去拿干粮和水分给他们。派人去找附近的高地，等下带着百姓去休息。谢谢诸位大人。这次灾情十分严重，若薇，一切以安全为主。父王放心，女儿会照顾好自己。父王不必顾忌女儿，一切以救灾为主。王爷，这2款拨付需要流程，下官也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呀。百姓在吃草根，你跟本王谈流程，再敢推诿，本王先斩了你祭旗！父王，
粮仓的锁我已经让人劈开了，官员推诿是因为账目对不上。来人，将这贪官下狱，待灾情平息后押回京城。这些蛀虫竟敢在灾民的救命钱上动心思，若不快刀斩乱麻，这江南百姓怕是等不到水退。传我命令，亲兵分成3队，1队搜救高地灾民，2队分发药品，3队随我河粮。好，本王亲自去督办堤坝修缮。若薇，这里交给你了。以前在侯府，我只求自保，如今站在父王身边，我才明白，这身份背后的重量是万家灯火。谢王爷救命之恩，谢郡主救命之恩，谢王爷郡主救命之恩。大家快请起，重建家园辛苦了，这些东西留着给孩子们吃。我们一定会记得王爷郡主的大恩大德。郡主胆识过人，若非郡主亲自核查，这赈灾断不会如此顺利。贪官已经被押往京城，等待陛下处置。在其位谋其政，望大人以此为警醒。欢迎郡主以后再来。看着他们能重返家园，这半月奔波便值了。娘亲，这就是您生长的地方，真的很美。出发，去你娘亲的祖宅。若薇，你今日的表现，你娘定会为你骄傲。父王，我们快些走吧，我想去看娘亲住过的祖宅，到时候我们回京城看娘亲。爱妃，我找到我们的女儿了，她长得很像你。娘，若薇回来了。这些年我虽然受过苦，但现在父王把我找回来了，他很疼我，我也会照顾好父王，您不用太担心我们。你看，咱们的女儿长大了，她比你想象的还要勇敢、善良。娘，所有害过我的人都得到了惩罚，以后我会陪着父王，守护好他，也守护好这片江山。父王，我们去北疆吧，我想去北疆看看父王一生守护的地方是什么样的。好，我们去北疆。爱妃，尽管女儿不在我们的身边长大，但她很像我们。余生我会用命护着我们的女儿，直到我们重逢的那一天。若薇，以后再没人能欺负你，父王一定会保护好你。我知道，父王，我也会保护好你的。京城，我在这里活了18年，那些欺我、辱我、弃我的人，皆已随着这道城门的关闭化为云烟。若薇，莫要回头了，那京城的方寸之地，配不上本王的女儿。父王放心，若薇并无留恋，只是想看这城门关上的样子。传本王将令，从速北上，带郡主回家。若薇，你看，过了这一带便是草原，那里的河流奔腾不息，牧民们逐草而居。父王，北疆真的像您说的，到处都是成群的牛羊和奔腾的骏马吗？何止骏马，那里的将士个个是好汉。当年匈奴进犯，父王就是在那片土地上带兵将他们杀得片甲不留。那里的百姓也像京城这般看重家世门第吗？北疆只认本事和忠义。你是我萧烈的女儿，在那片土地上，你就是最自由的鹰。那若薇可得快些学骑射，免得给萧家的鹰丢了脸面。好，等到了地头，父王亲自教你。咱们北乡的女人能当半边天。
快看，王爷把郡主接回来了！这长相，这神魂，简直跟当年的王妃一模一样，老天有眼啊！若薇归家迟了，往后这里就是我的家，我也是北疆的一份子。好准头，郡主这股子狠劲儿，不愧是王爷的女儿。若不练出一身护身的本事，怎配做父王的女儿？怎能守住这北疆的门户？好，我儿不仅有你娘的容貌，更有我萧家的风骨，这1个月的苦没白受。郡主，您不仅送来救命粮，还安顿了我那瞎眼的老娘，您是咱北乡的福星。这是你们应得的。若是让我发现谁敢中饱私囊，伸手拿不该拿的东西，我亲自动手清理门户。郡主放心，谁敢动歪心思，兄弟们的刀第一个不答应。对，绝不答应。若薇，早些歇息。这打理地界、看账调队，比在场上练剑还耗神，别把自己熬坏了。父王，以前在侯府，我每日战战兢兢，只求能苟活下去。可如今站在这里，才明白，肩膀上扛着这北疆的万家灯火，才是活着的滋味。你能这样想，父王真的很欣慰。我萧烈的女儿，何该是这北疆最耀眼的星辰？京城远去，旧梦已碎。从此，我不仅是沈若薇，更是这北疆30万铁骑的骄傲。郡主，郡主，北边那些匈奴蛮子大举入侵，边境13个少给全线告急。敌寇到了哪一步？援军还有多久能集结完毕？他们来得太快，已经逼近最后一道关口了，守将们死伤过半，快顶不住了。我去找父王。这帮狗东西，专挑老子病倒的时候咬上来。若薇，去点兵，老子就是死，也要死在马背上。父王，您为了接我回家，已受了18年风霜，这一身旧疾皆是为我而起。这一次，换儿臣为您挡住这漫天雪暴。好孩子，拿酒来，送郡主出征。郡主毕竟是在京城娇生惯养长大的，这可是真刀真枪的玩命买卖，行吗？若是一触即溃，咱们北乡的老底子可就全赔进去了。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，嫌我是女儿身，嫌我未曾上过沙场，但我身体里流的是镇北王萧烈的血，萧家从来只有战死的阴魂，没有退缩的孬种。今日匈奴犯我边境，辱我百姓，若不将他们踏碎在这雪原之上，何以为家？何以为兵？看这气势，简直和当年的王爷一模一样！兄弟们，随郡主杀敌！兄弟们，随郡主杀敌！保家卫国！3万将士听令，随我出关，取敌寇首级者领重赏，活戳敌手者封万户侯。萧家军，随我冲锋！等敌方中军中全部入谷，以火为号，一个都别放跑。萧烈是老糊涂了，派你个奶华子来送首级。北疆的一寸土，也是你这等畜生配肖想的。传我令，乘胜追击，3日内，我要所有丢失的城池都换上萧家的旗。兄弟们，跟着郡主收复家园，杀光这帮杂碎！王爷，大胜啊！郡主斩了左贤王，失地全收，咱们北疆守住了。好，不愧是我萧烈的亲闺女，这股狠劲儿比老子当年还要强3分。听说了吗？郡主是大英雄，一个打10个，把蛮子都赶跑了。
以前总觉得他是贵人，没成想竟是天降的金国将军，救了咱全城的命啊！这一杯敬咱们的金国将军！郡主回来了，沙蛮子的金国英雄回来了，大家快把最好的烈酒满上。乡亲们的心意我领了，酒且留着，等我带兄弟们卸了甲，再陪各位叔伯喝个痛快。若薇，父王，儿臣不辱使命，此战斩首3000，敌寇已退，北疆无忧。好，好，这才是老子的亲闺女，这股英雌气概，哪怕是天王老子来了也压不住。都给老子看清楚了，那些京城的草包说我女儿是野种，可今日是她守住了北疆，守住了大圣的国门。从此以后，天下谁人不识我萧家郡主？谁还敢言我儿半句不是？郡主神威，镇北王神威！顾泽轩、沈嫣儿，你们求而不得的权势地位，如今在我脚下不过尘埃。这北疆的广阔天地，才是沈若薇真正的归宿。郡主，末将听闻郡主沙场英姿，心中万分敬仰。末将愿领精兵3000，守边关3年，立下军令状，只求能入王府，贴身护卫郡主左右。将军领朝廷俸禄，手下的兵因为这方百姓而守，而非为一人。若薇身边已有父王留下的长枪，无需他人护卫。郡主，沙场血腥阴冷，杀伐太重，在下此番带来这幅《江山春色图》，是想让郡主知道，这世间除了战火，更有诗词歌赋，盛世繁华。愿为郡主洗去满身尘埃，共话书画人生。这北疆的盛世繁华，是父王和将士们用刀尖一寸寸刻出来的，而不是用你们手中的笔画出来的。在我眼里，这幅画挡不住匈奴的铁骑，更护不住北疆的黎民。两位请回吧。沈若薇见识过9天翱翔的广阔，便再也回不去那方寸之地的后宅。若薇，若是因为以前的那些伤痕让你害怕婚事，爹心里总归是不好受。父王多虑了，以前我是为了别人而活，如今我想守着父王，守着这片血染的红土地。感情的事，顺其自然便好。至少现在的我，心里是满的。郡主，今年收成翻了倍，家里都能盖新房了，多亏您把这儿打理得好。大家日子好过，若薇心里才踏实。往后若有难处，尽管来王府找我。禀郡主，那些余孽已退至百里开外，再不敢靠近咱地界半步。众将听令，练兵不可废。我们要让天下看看，北疆有萧家人在，便是一道铁关。这北疆的盛世，终究是在他手中成了形。本想着入冬路难走，你开春才到，快把孩子护紧了，莫让冷风惊着。在京城一直惦记郡主，托您的福，秀放生意红火，日子总算有了盼头。这小家伙眉眼竟生得跟你一模一样，瞧着睡相倒是个有福气的，真可爱。郡主，您真是天下第一的大好人。若没那100两，我们母子怕是早成了枯骨。不用谢我，钱只能买命，能逃出那个泥潭站稳脚跟，靠的是你自己。郡主，在来的路上，我听闻顾泽轩和沈小姐在流放半路就分了。那两人的所谓真情，
本就是靠金银堆出来的，如今没了富贵，自然要散。顾泽轩染了恶疾，那领头的兵卒嫌他拖累，直接把他扔进了荒草堆里。他一辈子最惜命，最后竟落得个尸骨无存，也算报应。沈小姐被卖到了南边的苦役营，在那儿干最脏最累的活，人早就熬干了。就在去年那个大雪天，她被发现冻死在营里的烂草堆旁，连卷草帘子都没有。海誓山盟，终是抵不过现实的刀。这些旧事，往后便不必再提了。怎么，听了那些烂事，心里头还不舒坦？父王想多了，女儿只是在想，这北疆的夕阳确实比京城的要壮阔。呵呵，那是自然。这地头干净，没那么多弯弯绕。只要爹在，谁也别想再让你受委屈。父王，女儿会守好这里的，守好您，也守好这些信赖我们的百姓。属于我若微的人生，才刚刚开始。